可以吧，先跟你们说好。还差三本，这把打完之前刷满吧，兄弟们，好吧，三本真刷不满，我这真不搞了，这搞太晚了，没必要，说明大家也不是很想看。你妈别真给我拖到五点钟，兄弟们。行，好，行，我先把这个钱给你们抽了，先等等。鲍总，先帮我借点大师号呗，鲍总，我要多借点大师号。你这个。这把狙算，这里肯定不算呀，这又不是大师局，我肯定不算，我知道不算。先帮我多借点大师号啊，多借一点，多借一点。开守护打他的号，哎，你这个我觉得好像也还行，但是不行啊，但是我得经常换呀，我不能一直打一个号啊，容易被搞，我得换。有没有眼啊？感觉有眼啊，这怎么做？有没有五十分的号啊？有眼抓不到。四级三级，想到好主意了吗？你在玩什么呢？我如果打这个，我应该一个号可能两把三把我就要换一次，我要换号的，要轮换打，开守护打也不是不行啊，但是我得轮换，比方说举个例子吧，有四个老板开了守护，这四个号我要轮换着打，懂了吧？我不会一直说一直去连着打，说实话确实容易被搞，对吧？但是这个方法也不是不行。就是多准备几个号吧，多准备几个号就行，先借吧，先去群里借一下，先去群里借一下号吧，多借几个，有老板想要我直接打那就开守护也不是不行，就他想要我打的话就开守护，我直接帮他打，反正现在群里多借几个大师号给我，好吧，先借。这怎么抓呀？抓不了。
只要大师以上的。漂亮，恰到好处。恰到好处，兄弟们。挖机有没有可能载我红 buff 呀？想到好处了吗？F6 多少，这个是1800，这把一出啊，打的不是很认真啊，这把要打快点，早点结束。暴总，先不要给我搞那种宗师王者，真的，先搞大师的。那种宗师王者大几百分的，先不要借，我只要先在群里帮我借一轮这个低分大师的。先借低分大师的，王者、宗师暂时先不要，但是先备着嘛，啊，先备着，万一打到大半夜这个没人借号了，这到时候再上啊。然后有老板想要我直接打你的号，就开个守护，好吧，我就直接打你的号，啊，大师以上，但是王者、宗师不要，只要大师的啊。300分以下吧，啊，如果要我直接打开守护，300分以下的话，就直接帮你打。走，打完这把去。先回。
守护打多久？就大师以上的号是吧？打多久我也不敢跟你说打多久，我会轮换着几个号轮换打，但我可以跟你说，如果说你是就是符合规则的话，我应该能给你最少最少最少打个三四吧，好吧，最少我能给你保证，开守护的直接这个把你打最少三到四吧，最少，绝对不会让你亏，好吧。刷下野区吧，三上把都输了呢。如果说你这么不相信我的技术，就不要开守护让我帮你打嘛，对不对？好 buff 加石油人。把塔直接拆了就行，走吧。打完之后我就开始打。上面月饼不要刷月饼，月饼就你刷月饼对于我来说没任何意义，就我的连我营收都不算，知道吧？汤宝那种抽奖类的东西。意义都不大。应该走不了吧，这胆子不小吧。天红 buff 是不是还在啊？我再跟你们讲一下，兄弟们，如果说有观众，比方说实在没有号了，有些钻一的号，我们定个规则行不行？如果说因为很多人可能观众他上个大师他没打活跃，因为很多人不是天天有时间打，如果说是钻一号，我们就这样行不行？排六个大师以上就也算大师，怎么样？如果说你能排六个大师，基本上也一定是大师的号的，你们觉得呢？我怕万一搞不到号，咱们也先定好嘛。他一个钻一，比方说没打活跃，能排六个大师，那就算。如果说排到六个以下，那就不算，行不行呢？六个大师以上，我觉得这种号也一定是大师号，他只是没打活跃。六个以上，一定是大师的，还说一定他妈得全大师，我就怕搞不到那种号。行，你们觉得不行那就不行，好吧？那行。我觉得其实可以，真的，因为可能很多人观众他不打游戏，如果说能排六个大师，真的是一定是大师的，一定是，这个是一定是的，一定是。算了，无所谓，砍多人都不行，那就无所谓，那就借大师号吧，就借吧，就借，算了，不投票了。就借号吧，只是想到万一没号这种情况，但应该不会，没关系，就这样吧。中亏中亏，该算是旧账了。
这把打快点，直接结束吧，这一把不能拖节奏啊。麻烦不断。抓上吧，他在等技能 CD， 抓的就是反正老板刷的所有礼物我一分钱不要，好吧，先跟大家说一下啊。比方举个例子吧，老板刷了5000，我到手1500，我都给大家这个1毛钱卡牌子抽了，好吧，这1毛钱卡个牌子就能抽啊，好吧。这个反正都自愿的啊，我这直接10个开打也不少了啊，也不少了。推吧，我两个钞票箱加一个啊，兄弟们，我先跟你们说好，反正自愿啊，这个不加都无所谓。这把要赶紧给他推了。走吧，两个操盘上加一个，大师以上，打完这一把才算，这一把不算的，这把不算，还没开始，这把是钻石局。推了推了，搞快点搞快点，妈的，这个号主、啊、这个绰号打了2把了，好像应该要被反秒吧，OK， 漂亮，上路推了吧，啊，中推中推。